稣就说这本书上所说的因力缘力为第一门，其修所依也。过去所修一切善行，能生精善，名为因力；尽善之时，听闻正法，名为缘力。这个解释得很清楚。什么叫因力？因力缘力是学佛的第一门，也就是第一个依据。没有因力缘力，你就不能入佛法。凡是入佛门的，都有因，都有缘。因，过去生中所造的。你看，过去所修一切善法，这一生遇到了。你欢喜，你能接受，这是因力。过去生中没有学过，他根本就不相信，你怎么劝他，他不会接受，他说这是迷信。那么对于这样的人呢，这样人他没有因，我们跟他种因。这个种因怎么种法？我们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他听进去了，这就是因啊，落在他心里头就变成种子。不要看清这个种子，这个种子到来生后世他就入门了，他就真肯修了，就靠这个啊。所以对一切没有善根福德的人，我们要给他下种子啊，他看到佛像，听到这个佛号啊，都是有种子啊。所以我在早年那时候刚出家没多久啊，参加李老师的大专佛学讲座啊，认识很多这些大学生，他们学佛的，那个时候学佛还不好意思，偷偷的学啊，怕人家说他是迷信啊，所以我就劝他自心化大了，功德无量啊，不要怕人啊，应该叫同学们知道你们在学佛啊，用什么方法呢？手上带个念珠，他学一看，你学佛的，你看那个佛不就印象不就下去了吗？你读多少人啊？啊，我说你们的课本书本上不都写个名字吗？别写名字，写阿弥陀佛啊，你摆在个书桌上，同学一看阿弥陀佛，你看他又看到了，又还念一声。要知道你做的真的好事啊，你帮助那个人种了善根了，将来这个善根呢就帮助他成佛，他将来生生世世修行正果，因在你这种的啊，怕什么呢？啊，这个方法教了很有效果啊，所以学校将来学佛的人数就越来越多啊。我们这些年能够在全世界啊展开旅游啊，讲经教学，都是靠这批学生。没有这批学生，我们在哪里认识人呢？跟哪一届都不往来，没人认识啊！啊，所以李老师大专佛学讲座办了十几届，
我参加了十一届，以后继续还有办，我就没参加了。啊，这十一届的就认识了好几千人了。啊，道安法师在台北办了一个大丈夫学讲座，白布的，请我去做总主讲，我教了四年，啊，又认识了一大批学生。这两个讲座啊，合起来的时候，十年呢，大概从我认识的学生，从将近10000人。这些学生当中，很多以后毕业了，到国外留学，在国外拿到学位了，在国外工作，分散在全世界各个地方，那就是我的缘分。他们也知道我到国外去了，都跟我联络，啊，请我去讲解。要没有这个缘，我到哪里去找啊？啊，出家随缘不攀缘。啊，这个同学知道了，他会跟那个同学联系。啊，所以我就周游列国了。